儿子，爸爸好威风。这四个字是我的理想。儿子，告诉爸爸，你长大了想干什么？儿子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还不快过来吃饭！爸爸，我知道我长大了要做什么。做什么？我长大了要做妈妈，像妈妈一样威风。儿子，男孩子是不能做妈妈的。不能，我要做妈妈，我要做妈妈。老婆，为了咱的儿子，你就让我威风一把吧。我只是随便提议一下，老婆你别在意。你不是想要威风吗？那简单的很。老婆，你有什么办法呀？捉只小羊来，在你儿子面前威风一把吧。大家来玩过家家吧。哎呀，好啊，美羊羊，你来当妈妈，我来当爸爸。美羊羊，凭什么你来当爸爸？不好意思，这是上天赋予我的条件，男孩子要么当爸爸，要么就只能做儿子了。那我当爷爷。那我做太爷爷。那我做个外婆也不错耶。能一块玩吗？可以，不过只有当儿子的份儿。当孙子也行。太疼了！为了儿子，我豁出去了！呀，喜羊羊，看你们怎么跑得赢我！这怎么办呀？大家别怕，跟我来。灰太狼，我们在这儿呢。不要！灰太狼先生，你还好吧？喜羊羊，我跟你没完。哎呦！捉到小羊了吗？捉到了。羊呢？我暂时寄存在羊村了。羊村？哎呀！捉不到羊就别回来。大家晚上好。灰太狼，你又想干嘛呀？不干什么，我只是来给你们作伴儿。我儿子嫌我不够威风，说长大以后要做妈妈，害我被老婆扫出来。反正我今晚就睡在这儿了。晚安。
小灰灰，我威风吗？很威风，不过我很疼。嗯，我的威风就是建立在你的痛苦上，这样的威风你喜欢吗？不喜欢。那你还想做妈妈吗？不想了。那拜托你快去跟你老爸说，别老蹲在我们羊村门口。好的。那我们也回羊村吧。小灰灰再见。哥哥们再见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我就赖着不走，气死你们，气死你们。爸爸。儿子，你怎么来了？爸爸，咱们回家吧，我不想做妈妈了。哇，这是真的。儿子，那你以后想做什么呀？做小羊哥哥呀。儿子，你可不要吓唬爸爸呀。看来咱们还得继续钻地道了。那会不会变成耗子啊？不要，我不要做耗子，不要。放心吧，美羊羊，我保证你不会做耗子的。喜羊羊，你想到办法了。就是让灰太狼捉一次羊，威风一把。让灰太狼抓到羊，这是羊说的话吗？村长，能借一下你的隐形药水吗？早啊。灰太狼先生。喜羊羊，我是不会上你的当的。喂，灰太狼先生，看见我，你是不是有些事情需要做呀？喜羊羊，你别太过分了啊！我的忍耐可是有限度的。那你就不要忍了嘛。实在是忍无可忍了。拿去吧，喜羊羊。看在棒棒糖的份上，求你不要欺负我了。喂，灰太狼先生，不要走啊。哎呦，这讨厌的石头绊倒我了。喜羊羊，你也有倒霉的时候啊。灰太狼，不是我干的，不是我干的。喂，喜羊羊，笨蛋喜羊羊。老婆，我成功了。等喜羊羊回来，咱们就吃蛋糕。懒羊羊，你想干什么？这蛋糕可是要等喜羊羊回来一起吃的。你们可以看见我？你在胡说什么呀？我明明是用了村长的隐形药水。这药水已经过期了。村长，你想陷害羊了？不好了，喜羊羊有危险。小灰灰，你爸爸好威风，好厉害呀，一下子就把我给逮住了。我爸爸真的有那么威风？何止是威风，简直就是狼族里最厉害的狼。老公，这喜羊羊真的是只羊吗？放心吧，老婆，等会儿吃下去保证有羊膻味儿。爸爸，那你能再威风一次给我看吗？这简单，把我放了再啄一次不就行了？想让本大王放你，想得倒霉。
起开啦！不玩了。哈哈。哦，你想干什么呀？我不干嘛呀，只不过是想跟你说一声拜拜。还是妈妈威风。大家还好吗？儿子，让你再一次瞧瞧老爸的威风。红太狼女士，你脸上有脏东西呀。还是那么漂亮。喜羊羊哥哥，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让你见识一下你老爸的威风。嘿，小子，再跑快点儿！再跑快点儿！懒羊羊！儿子终于肯做爸爸了。可恶的小羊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